又不能出门，又没人陪我玩，除了看风景，我还能干啥？那跟娘说说，你都看到些什么风景啊？啥说花草？难不成看人裸奔啊？又不能出门，又没人陪我玩，除了看风景，我还能干啥？那跟娘说说，你都看到些什么风景啊？啥说花草？难不成看人裸奔啊？又不能出门，又没人陪我玩，除了看风景，我还能干啥？那跟娘说说，你都看到些什么风景啊？啥说花草？难不成看人裸奔啊？